OK，今天呢要來講我上次改的歌《喜歡那個時光》啦。那前面2句呢，就是直接照抄國語版的這首《陪我長大》。OK，這句亂打的，再來。到暑假到什麼才是喜歡？這一段是事實。我真的很喜歡和你一起在學校裡談天說地，來日方長，去日苦短，卻一樣無所不談，也是照抄的。迷失在看似曖昧的開心，就像個傻瓜。我的背影有你的光，我喜歡你的每個部分，不然呢？可也不免然啊，這個是應該是反過來的。然後再來，這個是想不到打什麼，所以打進去的。這裡是隨便打的，然後基本上都是隨便打的。然後這個句子是我給的，我拿到那個伴奏，它剛好沒有這一段，他拿的是 live 版的，所以那我就寫了。我之後呢又寫了一個版本。我用0243咧就寫咗呢個版本啦，咁我哋就放翻個伴奏來唱啦。百思百覺，男女，我還是用剛剛那個版本好了，上次那個版本。這首歌詞的話，而且這是好像沒有歌詞，不好意思。這個，對，上次是差不多這個版本。這首歌叫我真的很喜歡你。百思百覺伴侶，男女，有辦法大展身手。1年半學生喜歡一切。路實工沒遇見相氣，追女仔疲憊不堪，女朋友對我很有信心。諗起曖昧已經那些愛人，愛情遊戲心灰意冷，微不足道。事不關己，靜靜地吞吞吐吐，愛順利劃清界限，我們話有一點變化，無言犧牲，開始意味着 Let's begin love。好久不見，習慣在我心中，不必要無動於衷，發脾氣如你咁多。一點點自信失我的女神，個人崇拜鼓起勇氣，遙不可及，漠不關心，白日夢一點一滴，有意思值得信賴，半途而廢亦900歲，無論遲暮不見證，青春意味着話有機會。如何明白喜歡未經的適應力？
明唔明話你知，喜歡有道理。會不會下意識自高氣揚，能傳齊眉心心細細，如醉於自問不經心，歡你特別，我喜歡你。好啦，咁今期片嚟到呢度啦。喺呢個5月20號嘅呢個影片呢，最適合就上呢條片啦。咁就明天就係一個3嘅系列啦，不過都係香港嚟嘅，所以就嚟啦。聽日先講，大家拜拜。